活生的宝马大哥一生命硬，却在减震上学会了弯腰。带客户出行时，因为弹簧减震晃得整辆车七荤八素，晃掉了合作的机会。大哥再也坐不住了，直接找到我们升级空气悬挂。首先，我们用一车套原厂空气减震替换原车弹簧减震，全部带有宝马 logo， 让车主用得放心，从根本处解决车子又硬又跳的问题。其次，我们采用一体化的打气泵和分配法，也是来自原厂，带有原厂标识，效率更高，系统更稳。同样来自原厂的还有储气罐，稳定的气压是整套系统的底气。最后，我们还会无损安装一套控制面板，支持手动5档调节，让车随路而变，走哪都稳，直接解决大哥谈客户难的问题。想这一套升级下来，在施工指定又要花好几个，还要等很久，在我们而一天就能装好交车，还更有性价比。不知道如果您也有这样的一辆车，您会选择做升级吗？